猫长这个样子，不光五官看起来怪怪的，身体也太瘦了。后来蓝猫又调整了一下，做了第二只胖一点的熊猫。这一只看起来整体还算协调，但是它的这个姿势好像还可以再调一下。趴着的熊猫应该更好做造型。画好五官后，感觉它怎么狗里狗气的？应该是最近狗狗做多了吧？现在身体是没问题了。重新制作五官后，看起来顺眼多了。它的眼睛是画上去的，鼻子是树枝粘土捏的，憨憨的小模样真的很萌。用原木片和苔藓给它做个造景，再种上一颗竹子。这款熊猫从创意构思到做出成品，差不多2周的时间。蓝猫丁的外包装还没到，等到了以后，它就有防尘罩啦。放在书桌或汽车上都是不错的选择。希望它能尽快找到那个爱它的主人。手工作品都是独一无二的，愿你早日找到那只属于自己的大熊猫。